好家伙，这都是找于老师的吧？哦，都找于老师，有一个找我的啊。谢谢啊，还有没有啊？就没了。这个看着高老师在台上说相声，特别的感慨啊。怎么？谁呢？这照说一半照相，去吧，去吧。哎，座丢了啊啊！到我这比给你送花的好看。别正经了。我们认识高峰的时候，他才十几岁。啊，小孩儿呢？刚才在后台，我一看这后脑勺这都秃了，啊，都谢顶了。人老不以筋骨为能啊，那是别感慨啊，是吧？来那会儿小孩，现在闺女都老大了，哎，对，都有闺女。他媳妇原来是德云社主持人，是啊，生孩子那天给我打电话呢，给你啊，哥，生了一闺女，对不起啊，我说嗨，是，怎么那么别扭这话？哎呦嚯，高峰来了，挂了，哎嘿。就为躲他合着，我们是一个大家庭啊，咱们得好好说相声。那是这么些人爱看咱们，好好的说，把身体弄好了，哎，身体棒棒，多说些年，七十八十还能上台，多快乐，那才好呢嘛。九十一百那是幸福哟，一百岁啊，一百二啊，嚯，一百四，我操，不嫌多，一百四还说相声，那我有一天真一百四说相声，这是个乐趣啊。谁的乐趣？我的乐趣。哦，我一百四，我从台口我走到这儿啊，我得走一个钟头。一个钟头，大伙儿也有原谅。到这儿我就得扶着呀，拄着桌子了啊，老艺术家了啊，能站住了就不错。喘半天，一百四，喘半天，吃药啊，现吃药，吸氧。嚯，来俩人扶着我站会儿，别上来好不好？哎呀，哎呀。大家好，哦，我是那个说相声的小学生，还小学生，我叫郭德纲啊。介绍一下于老师，哟，我也来了，在这个盒里头。哎，我怎么都在盒里了？我今天是纪念于老师去世一百周年。我多少年前就死了，合着。来吧，跟大家见见面吧。啊，我怎么见面啊？把这盖儿打开，这就要见面。但是我不能把它举起来，为什么呀？我一百四了啊，我准得有帕金森呐。啊，就是哆嗦了，这一举的呀，哎呦，好，您给我挫骨扬灰了，这是。给你扬了倒没有什么啊，关键是我有鼻炎。鼻炎怎么了？打喷嚏得多难受。哦，您有鼻炎难受不行，把我阳了，您没往心里去了。关键这一盒也装不了多少。哦，对呀，啊，我就这一盒，我演不了几场，我怎么办？哈哈，就是你会耽误我的收入。哎呵，那怎么办呢？上场门来袋水泥，这干嘛用？头上场咬一盒就行。哎呀，我骨灰见面还掺假呢，玩笑说玩笑啊。咱们能把爱好跟工作合二为一，这是祖师爷恩典咱们，这是幸运的事。当初没有先生收咱们干了这行，哪有这种幸运，就干不了这个，不容易。列位，纺织女工都是卖纺织啊，那不能。炼钢工人就这么爱炼钢啊？怎么能够工作？哎，但如果工作兴趣是一回事，那是一种幸福，真好啊。哎，我们俩人我们也没有别的爱好啊，说相声最大的爱好。哎，我别的爱好就是唱戏说书，这是最大爱好。哦，谦儿哥是抽烟喝酒烫头。嗨，那也是爱好。骑大马。哎，喜欢马。哎，我骑一上小猫，那是驴，那是。哦，阿凡谦儿。就别瞎起名字了。于凡迪。行了。金圣叹有句话说得好，怎么说的呢？没有爱好的人不要跟他交朋友。为什么？不管是吃喝嫖赌、吃喝玩乐，你一定要占一样。哦，若这个人没有爱好兴趣，不要跟他来往。为什么？因其无志性也。哦，这是原话。一点爱好都没有，净琢磨害人了。哦，一定要有个爱好。哦，这是好的。哪怕您那个抽烟喝酒，我觉得可以。很谢谢您。到后台坐那儿，谦哥就来一根。
我要照这么抽三根我就得肺癌了，我烟头都吃了，多大瘾呢，我这是好抽烟，喝酒也行啊，喝酒在后台喝多了，拿筷子当鸡爪子吃一根半。哎，我也不怕扎着啊，老烫头。我说你不烫，不烫不行，头发不好看。对，我说我给你弄个帽子吧，啊，啊，找那个好些个50块钱一张的，给他叠了个帽子。那是绿色的吧？您的，显得有钱吗？显得有钱能100多好啊？挺好，挺好，没事儿。我就是聊闲天嘛，是吧？啊，哎，抽个烟，喝个酒，跟朋友聚聚，喝个茶，哎，挺好，这好。或者听听相声来，这是爱好啊。当然有人说了，我不爱听相声。哟，哎，谁来说相声我也不爱听。哦，不听就不听呗，别较劲。天下没有任何一种艺术形式和一个艺人被所有人都喜欢。哎，不科学。嗯，不听就不听，别较。看电影去。哎，啊，我不爱看电影。哦，回来听相声。啊，就这么俩选择呀，你不得干点什么吗？是不是？那就这俩来回，对不对啊？嗯，啊，我就不爱，也正确。嗯，啊，很正常。你花8亿拍电影，拿10000个奖，我就说不如耍猴好看，你能弄死我吗？个人爱好不同嘛。艺术首先是生意。哦，我老说相声，我们都生意人。我们是生意人，尤其我们这行干不了坏事。怎么？对过商场着火，你们都能上抢东西去，我不能去。为什么火一落警察一来都谁抢东西了，10000多人不知道，有郭德纲在里头。哎，好，就认识你。我们干不了坏事。哦，哎，您各位愿意去就去吧。哎，也别去啊，看看电影也挺好。是吧，谦哥今年电影大丰收。哦，嗨，拍了几个，跟吴京演那个干狼啊。干狼拍第二了。等会儿吧，真的，我就佩服他。要咬着怎么办？我什么乱七八糟啊，那叫战狼。站着是吧？哎，谁这就是啊，您别胡说八道，就叫战狼。战狼是吧？啊，挺好。嗯，谦哥好看电影，好演电影。是啊，出了3D 电影他每回他都去。3D 电影，3D 电影说就跟在眼前一样。哦，我也没看。哦，去了不方便，他行。嗯，3D 打他坐那，哦哦哇啊，当真了，戴着眼镜跟着，好家伙，真爱投入。旁边的都看不过去，要死了，打。哎呵，打什么？打电影院出来，谦哥还夸呢。嗯，3D 电影的真实。哎，旁边打真打没看见，合着真实啊。那可不真打吗？挺好。嗯，向于老师学习。别学了，是这些年电影我也没少给人帮忙，也拍不少啊。啊，大伙儿也都赞扬我啊。赞扬郭德纲拍都烂片儿啊。哎，这叫赞扬。其实这也挺冤枉我的。是吗？迄今为止所有这些电影啊，嗯，都是人找我来帮忙来，都是哥们儿。哦，来帮忙来。嗯，我能用你就好吧，去呗。啊，好些个戏到今天我没看过剧本。哦，也不是我编的，也不是我导的，也不是我主演。嗯，也不是我投资，最后烂片都得算在我脑袋上啊，活活冤死啊。是啊，我也不往心里去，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嗯，其实舆论也好控制，是吗？拍一个好的，一下就扭过来了。我准备来这《干狼三》，好吧？哎，不行，就先把名记清楚了。哦，那行那行。哎，我们呀，其实说句实在话，从小到大到现在，大部分时间其实都用在学习上。对，那倒是。尤其说相声的，嗯，都是我们的老师，全得学。难就难在这儿了，无章可循。啊，他个人张扬。唱京剧，我学梅兰芳，我学马连良，我学周信芳，你得跟他一样，连他的毛病都得一样。嗯，你学的对。综艺派的。我们这边不行啊。嗯，你跟先生一模一样，必死无疑啊。对，学的是那种感觉，而学的不是他那种技术特点。是，难就难在这儿了。嗯啊，我们过去也有那老师，就学张三，就学李四，跟他一样，俩人录音放在一块儿，观众听不出来是俩人的。哎呦，啊，他上场观众就不乐。啊，因为每个人对幽默的理解和表达方式是不一样的。哦，说相声更多强调的是天赋。对，而且走了街上看见谁，哦，这人这样我得学学。嗯，哎，这个这我得学学。嗯，他爸爸我就没少看啊，学我爸爸。你哎呀，老头富贵的时候什么样啊，老头落魄的时候什么样，哦，学完你脑子里不一样。那当然，他爸爸当年能说吗？你们倒挺大方的是吧？
您都说到这份上了，那有什么不能说的？就说他父亲当年是富家子弟，咱都说过了啊，纨绔呀，纨绔子，纨绔。后来万贯家财也有坐吃山空的时候啊，老头也落魄了，就没钱了。有段时间做小生意呢，做买卖了，先是智障。哦，什么的智障？就是缺心眼儿，智障吗？制作手杖。这什么工作呀、啊？这是买那木头，自个儿雕龙绣凤，然后在这儿卖的，智障的，制作手杖，有一年左右。啊、哦，有日子管着就好办。那是一年左右。嗯，啊、后来他爸爸就改了。嗯、啊，犯贱。是因为智障，所以犯贱吗？不是，贩卖宝剑。嗨，太难受了，这名字。就是连智障再犯贱、啊、三年多。好家伙，做买卖，吆喝怎么弄？我们看完了，哎，老头这好。啊，都有这手。因为这是我们的功课。这也是功课。小生意人的吆喝对我们来说是功课。哦，生意人的吆喝我们也得学，这叫获生。哦，现在也没有了，现在跟街上你吆喝，就城管就来了啊，这打跑了，正找不着你呢啊啊！过去来说，小买卖人全仗着吆喝，那是广告啊。北京城卖菜的过去那跟唱歌一样，好听啊，挑个扁担，前后箩筐，啊，十几样青菜，哦，叉着腰，挑着扁担、嗯，这在耳朵这儿捂着，哦，拢一拢耳音，什么味儿啊？香菜辣青椒，哎，够葱炖青菜来扁豆，茄子黄瓜加冬瓜，买大海茄，买萝卜胡萝卜扁萝卜，那了眼儿嘞，香椿嘞，蒜儿嘞，好韭菜。哦，一唱一大套，卖菜好听，说相声不容易啊，不是光台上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就能卖票，两回事儿。那是。你得有正经玩意儿啊，嗯，见功夫、啊、站在长安街上就这一嗓子啊，通县都听得见，声音就那么大，通县还有一卖菜，哎嗨，那说俩卖菜的，过去炸油条的也吆喝，就哟，炸油条怎么吆喝呀、啊、现在北京的油条都吃不得啊，我老看你炸油条的运气，怎么这么长黄不拉几的，一瞧就我问你，这油条就是铅笔啊，啊铅笔，过去油条吆喝起来好听啊，怎么样？哎呦呦青哎，面儿又白，扔到锅里的飘了起来，越炸越炸，赛过烧鹅嘞，好大个人那是油炸棍儿哎，嘿，哎，炸油条，这叫油炸棍儿，光有手艺都不行，你还得有嗓子，还得能吆喝啊。到天津炸油条的还有一种吆喝方法，什么味儿？炸了个圈，圈里套着杆，木连僧九母到西天，打开了丰都城，砸开了鬼门关，放出来十万六千的恶鬼嘞，鬼嘞，炸酱。哼，还有典故，炸油条有学问啊。嗯，现在油条真是，我是天津人，天津的，打小吃天津油条。哦，得够一尺，那好，枣红色炸的透。说这根油条不够一尺，嗯，从别的油条掐一块补给你，就这么实诚，也让你够一尺，嗯，又酥又脆啊。这边吃那边枪毙，你爸爸都不心疼，这也是你不心疼，我不光不心疼，我还得来碗豆腐脑。哎呀，没有这么举例子的，卖包子的过去也吆喝呀，卖包子呀，啊，包子不一样。哦，汉民的吆喝是包财。怎么吆喝？包菜好摆我的面儿嘞，尝点包拿着包，尝尝包根馅儿的。这大叫，嗯，贵叫清真是小孩吆喝，小人家回民的包子，小小子小伙计，嗯，童子音一叉腰，嗓子也足，调门顶在这儿，什么味儿？心如的曲儿嘞，包如的嘞，发了面的包儿又热来。嗯，好听着呢，贵叫清真。童子音儿，山东济南，嗯，就过了咱那火车站，老火车站啊，天桥底下有一蒸包子。哦，吃包子吃包子，一口咬出个牛犊子来着。嚯，牛犊子都出来，多大个的包子呀？把牛都包子里头了。你瞧瞧，形容这肉多。哎，天津包子四海驰名。对呀、啊，狗不理不吆喝，怎么呢？做上啊，大生意啊、嗯，走街串巷卖夜宵的那个包子，他吆喝。那怎么吆喝呀、啊？十冬腊月。啊，
夜里边11-12点哦，有打牌的散了，嗯，有看戏的回来了啊，晚上饿了要吃夜宵哦。胡同里边来老大爷，这是70-80岁，挎一小竹篮子，里边有几斤包子，嗯，上面盖着小棉被儿。哦，走到胡同里边不能大声吆喝，怎么有人睡觉了？哦，怕吵。俩字儿，肉包。怎么叫肉包啊？肉字出来还挺大，嗯，包字特别的小。什么味儿啊？然后，嗯，包喝，在这儿呢。啊，嗯，包嘿，半夜12点啊，睡醒一觉，哦，支棱耳朵一听，胡同里边大爷来了，嗯，然后睡你的。哦，睡早晨上班，洗脸漱口，推自行车一出胡同，你听那儿，啊，包，哎，才来呀，啊，昨晚上没走。嗨，现在做生意的很少有吆喝。嗯，前两年我倒瞧见那个，我回天津，嗯，天津街上有一卖盘的大哥，卖什么？就是你们老看的呢。这谁老看的？现在可能都没有，现在没人看盘了哈。光盘呢？光盘、VCD、DVD 哈。哦。我们当年倒退新鲜，这都好东西。是我第一回见就是他给我的。谁？我。我们家都没有那个 DVD 那个什么机器啊。谦哥拿了一张。嗯嗯。哦。接过来一看，嗯，上面有个画，是个外国大姐姐啊。哪儿练的叫大姐姐呀？然后有外国字，外国字我哪认识啊？那是。底下一行中国字，写着18岁以下严禁自己看。哦。咱也不懂啊，没用啊。嗯，给你吧。拿回家了，嗯，这点他很孝顺，是吗？18岁以下不让自己看，就跟父母一块儿呗。跟父母一块儿，把他爸他妈叫来，三口坐好了，嗯，同荧光盘，合家欢乐。那，啊，呵，他爸爸没打死他呀？是得打呀，啊，是不是你把机器弄坏了？怎么？怎么那个衣服都放不出来？对，没听说过，那是机器的事儿吗？那啊，把这盘留下，我好好检查检查。哎。留下了，就是啊，就是当年，后来就特别时兴看各种光盘哦，但是这个都犯法的，不让看，多新鲜呢！街上有卖着盗版盘的哦，拿一这么大一大挎包装着一袋一袋的啊。是啊，我在天津，我瞧见大哥卖这盘啊，哎，站在胡同口，叉着腰，踩着旁边咬着牙子，哦，一手攥着一袋，这还吆喝，天津人，哎呦。看光盘，看光盘，嘛都有 啊！有男的，有女的，有男的跟男的，有女的跟女的，还有你妈小动物啊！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多大胆子呀，啊！这是，哎，他都得枪毙啊！关键这词儿太不雅致了。说的是，所谓的货声指的是小买卖人的吆喝。嗯啊，比这个吆喝的再热闹的，就是过去单有一种叫卖故意，故意。旧衣服哦，家里穿不了了，旧衣服卖了，他收走了啊，洗一洗，熨一熨，烫好了，跟那儿挂着。是，不管是皮袄、皮袍啊，什么，嗯，什么都有，西装啊、大褂都挂好了。哦，哎，有的在店里边卖，有的在店外边摆个摊儿卖，摆摊儿。哎，也有伙计站这儿拿着衣服吆喝，这怎么吆喝呀？北京天桥净这个啊啊，拿了一件皮袄，怎么吆喝啊？精故意吗？是，这一件那个皮袄啊。原来是当儿的，哎，不错，哎，您这句接得好，是吗？旁边还有站一搭茬的，不错，哦，还真有这么一个，来这样了，我给您接这个，好，这一件那个皮袄啊，原来是当儿的，哎，不错，取的有儿黑呀，啊，裤短的面儿啊，不错，瞧完了面，嗯，翻过来，哎。你看看筒子吧，不错，这皮子是9道弯哦，起个名儿 啊，叫三样开泰的吧，哎，不错，不管多冷的天儿，嗯，刮多大的风，是下多大的雪，哦，穿上我这件皮袄怎么样？冰地里睡觉，嚯，在雪地里去冲盹儿去吧，不错。你怎么会就忘了冷啊？皮袄好，半夜给冻挺了。这冻挺了，这什么呀？这废话啊！有冰天雪地外边睡觉的吗？就说的是呢。啊，北京天桥就是卖这个，好听。天津也有卖故意的。哦，一进那个红桥区那个故意街，是是，就天津那大老爷们儿，哦，拎着这么一件，嗯，悠悠散散啊，哦，耍，没有说过做生意，精神没有。哦，就这么着，谢总的，
天津老爷们儿怎么吆喝？啥？谁买谁捡皮囊啊？原来是当儿当，也不错。太阳的好通上，吸了口的火呀。嗯，一个土的毛头啊，打了买的水儿啊。啊来，我就把它卖，好了我就卖了它。卖了它这个我也去呀、啊。你干嘛去？啊，你妈要钱去。哎拿钱也算，卖故意的。嗯，真正说吆喝上档次、上品的什么呀？卖布头的。哦，布头也有卖，也有吆喝。过去卖布头的有势力，是吗？就我们是司令部的，怎么叫司令部的呢？整匹的布买来，把它撕成零块儿。哦，司令部，司令部的啊，这么就解释，这样的话才能多卖一点哦，整匹出的钱少，这是生意经。俩伙计站在这儿，嗯，哎，一唱一和，哦，俩人，这个拿出来一块一吆喝，旁边那主得跟着陪衬。我怎么陪衬呢？哎，好，不错，哦，别让了，便宜了。知道吧？掌柜的，别让他赔了。这个东西哦，还拦着价，哎，别让他赔呀、啊，得跟真的一样。哦，拦着，别让他赔了。咱们俩人来一来，好吧？我给您来这伙计，我学这卖布头的，您来拦着我这伙计，就别让了哈。掌柜的，别让他赔，得跟真的似的。那倒，我演戏这没问题。哎，好比这是一块白布头的啊。哦，来来往往都是人，咱们得把人叫过来啊。行，嗯，哎，赔掌柜的，别让他再让就赔了。我还没卖呢，哪儿我就赔了呀？不是，嚷早了是怎么着？跟真事儿似的，就后来我几毛我几毛哦，你这掌柜长别让了啊，再让就赔了。行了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哎，行了，嗯、您出价的时候我让价啊，我来拦着。嗯，让死我了啊！来，嗯，哎，嗯，吆喝着买挨了吧，吆喝着买了我这不打尖儿了吧？嗯，不要那一桩，是喽，再来这一桩，桩桩件件大不相同，不一样儿的。哎，瞧瞧这块布，是，看看这个色儿，嗯，没有包边，没有褶儿，没有窟窿眼儿。对，这是什么色儿？什么色儿？这是本色白，白。它怎么那么白？对，怎么那么白？嗯，你说怎么那么白？这我哪知道啊？这个，因为它是白的。这废话。不是白的，气死头场雪，嗯，不让二路霜，气死了头号的羊白边的吧，哦，气死赵子龙，嗯，也不让小罗成，嗯，谁见过雪白袍啊？压死那个小马超，哦，不提这种白，嗯，单提这种布，是买到家里去，嗯，封被单的，左被里的，财门帘的，撒锅管去扒，嗯，金皮有金盖，哼，金洗有金晒，好，金拉有金拽，嗯，金灯有金踹，不，这是干嘛呢？这是，这人背后有鸡了狗子。这嗨，扎的这是十年呐，八年该不坏了他。嗯，说面子有多宽，是布皮有多厚，啊，锥子锥不动，这钢针扎不透了。你这多么快的剪子就绞不动它。这是布头，铁片儿，铁片儿，剪子不绞不动啊，把这气焊焊，铆钉铆，是我得了穿出来。你看大罐锅炉啊，没听说。吆喝半天，白的没人要。有，又拿出一块黑的来。黑的是，哎，黑的不叫黑，它叫青的，就是青的。不要那一桩，再来这一桩，桩桩件件大不相同，不一样儿的。哦，这是什么色儿？这个，这是本色黑。哦，怎么那么黑？是，怎么那么黑？哎，你说怎么那么黑？我这又来了，这怎么着？因为它是黑的。哎，对，真正烟熏灶，这烟没掺没灰，屎壳郎的钻炕都没有它来黑。包公扎马花儿，黑了个腿儿啊，怎么这么黑？气死猛张飞，他不让黑李逵。唐朝有一位黑警贼了吧？东山送过炭，这西山挖过煤。开过两天煤了厂子，卖过两天煤了这不，背过两天煤了这不，看过两天煤了这不，送过两天煤了这不，运过两天煤了这不，当过两天煤铺子二当鬼的吧？
说你要不知道，哦，遇上一个敲，你够门电车刀，你上了摸电车，买张电车票，电车这么一绕的，这不叮铃铃当啷啷的就要倒了吧？到了前门来，够门大石栏，你找了箱子号，什么蕊梨箱的、蕊增箱的、广盛箱的、颐和箱那个箱一号，那个啷个凑着左边插那款的，有个浅箱一耳打，对，站在柜台那儿啊。点着名的要，点着样的挑，顶少的价码得四毛八。对，没有四毛八你也买不着。怎么宽的？怎么厚的？怎么加密？怎么密？怎么字密？怎么西服大？是喽。为什么卖这么贵？啊，挑费是大。哎，楼上楼下电灯电话，人工吃食就找他要了吧。常言道的好，面子罗里转，羊毛我出纸，在这羊身上了吧？你就别忘了个电大。这个这可大的气着点了吧？是，倒在我这摊儿啊！民工你要香，一个样的货，一个样的价儿，一个样的行市呢，谁还买？打到边上小道沿的马路牙子摆小摊儿，小门脸的小铺院，小四号小铺店，小四号院的这个碎把头儿就不跑了吧？错不了啊！哪位先生说啊？买不头儿的怎么着？多少钱一尺？哦，站稳脚儿，掏一掏尺寸的要个价了吧？是，一掏五尺长，哦，两掏整一张，嗯，三掏一张哦。哎，连我一块卖啊？大尺量了，哦，姑姑您一张留了吧？嗯，卖您多少钱一尺？是啊，两毛钱一尺。两毛。哪位先生说，嗯，卖不同儿的，给我包上吧，嗯，给我裹上吧。对，两块八毛算我咬了它。好，这阵儿咬了，卖了还不卖了它？干嘛呀？怎么回的事儿？饿，嗯，歪了，生了，知道还得让它。小徒弟知道，没打手工签儿。哎呦，他精致的粗布，蓝布能大白布儿的。您要还要学好了，嗯，那就是花四哥，什么李富尼，老太太叫毛花儿，花儿花儿花花要找来吧。这块骨头敲好了，成事千万的别来我们当做羔羊摊儿，卖的哪桩是外洋货了吧？到了羔羊摊儿，买了外洋货，拿了家里去，您要一下水，再要上上搭，又被大风刮，什么汽车、马车、飞机、派接跑的机关枪都追不上了他啊！怎么回事？是刮跑了？废话，这块骨头啊，您给两块八，两块八，两块八要不要？是，不要不要紧。嗯，什么有点本的，我是哪个窑庄的？本的冤家的叫我顶了他，您要您给两块七，哎，再给两块六，嚯，您给两块五，掌柜这么两块五，心里别打鼓，买了不算买了，要了不算要，让两毛取两毛，两块钥匙车钱你得给了吧，哎，两块钱好茶要端着喝了他，大洋你就给两块整吧，掌柜这么两个酒你们还不要？啊，块酒的一块八，一块七，一块六，一块五，才要是不要这一块五了吧？这么一块五，啊，你们还不要？是让你毛毛去一毛，你一毛让一毛，你让毛毛去五块，哟，我这赔大发了，这赔呀。